口開けてみろ。ええ、出せつだこの野郎。ええ、这是北野武作品里最为阴暗暴力的电影，讲述了日本黑帮你来我往的夺权争斗，帮会之间的尔虞我诈、篡位夺权，在金权利诱下互相残杀，更是将暴力和人性展现得淋漓尽致，大有隶属于关东头号黑帮组织山王会。该社团不仅是一个庞大的黑帮组织，还分级管理着日本大大小小的帮派。山王会会长野心勃勃，总是惦记着村濑组的地盘和生意。于是这天，当会长召开完会议之后，副会长加藤在会长的授意下，命令麾下池原组去敲打敲打村濑，打算给几点颜色瞧瞧，同时也是给池原一次戴罪立功的机会。原来池原和村濑的关系一直非常密切，并且还曾在监狱里拜过把子，结为兄弟。也正是因为这一点，所以副会长才让他去处理此事，而真正的目的就是要挑拨离间，借刀杀人。虽然两人曾是拜过把子的兄弟，但为了以表忠心自证清白，池原也只能暂时放下兄弟情谊。随后池原便将此事交给了手下大友，并且还嘱咐要把这件事做得漂亮一些，既不会让村濑怀疑到自己的头上，还要让外人认为他与村濑之间出现了分歧。很显然池原不想把事情做得太绝，只是想搞点小动作证明给会长看而已。然而村濑也并不是那么好欺负的，不仅经营着非法生意，还开了一家非常黑的酒吧，客人只是喝了一瓶清酒，张嘴就管人家要了60万。いくら飲んでもそんな行かないでしょう、こんな安い酒で。てめえ払わねえのか。何ですか、あなたは。てめえこの野郎、ここ誰の店だと思ってんだ。さっさと払えよこの野郎。そんな大金持ってるわけないでしょう。カードも使えるし、近くにサラ金もあんだろう。今精算しろ。うちの事務所が近くにあるんで、そこまで一緒に来てもらえますか。男人知道这群人不好惹，只能乖乖领着小弟回事务所取钱。可当小弟进了这扇门之后，脸上的笑容瞬间就不见了，而眼前的情景可把他给吓坏了。当看见池原部大友组几个大字后，小弟被吓得已经说不出话来。没想到这里竟然是山王会的地盘，这可是他们村濑族惹不起的。但大友组并没有难为小弟，而是将一沓现金丢在桌子上，作为补偿让小弟拿钱走人。可小弟哪见过这种世面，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却不敢伸手去拿。てめえ金取りに来たんだろ。さっさと持って帰れ。持って帰れっつってんだよ。喧嘩するか、俺！在对方的恐吓下，小弟只能硬着头皮拿钱走人。可殊不知已经酿成了大祸。当他们的老大村濑得知此事后，被气得当场发飙，狠狠将手下教训了一顿。木村、はい。金とこいつの指持って話しつけてこい。村濑知道得罪山王会是什么后果，所以赶紧让手下木村带着小弟登门认错，紧接着又给好兄弟池原打去电话解释此事。村濑在电话中客气的道谢，可殊不知这一切都是池原在背后搞的鬼，反倒还欠了池原一个人情。第二天一大早，木村就带着小弟来到大友的地盘，还拿了200万现金以及小弟的一根手指。木村非常诚恳表示了歉意，希望大友能不计前嫌原谅他们。可没想到大友组的手下根本没把他放在眼里，别说区区一个二当家了，就算村濑来了也得留下一根手指再走。如果想活着离开这里，那就切下自己的一根手指以表诚意。やってるから、どこ持ってこい、この野郎！てめえなんかこれでいいからやってみれ！手下递给他一把美工刀，很明显这是在为难木村，想让他尽情享受这十指连心的疼痛。然而木村却丝毫没有软弱，拿起美工刀割向自己的手指。兄弟なんだ言ってるけどな、うちの親父がその気になったら、てめえらみたいなちっぽけな組。格好つけてんじゃねえこの野郎。大友没给他任何面子，用美工刀直接在他脸上开了2道口子。但木村也确实是条汉子，脸都破了，像愣是没喊一个疼字。小弟赶紧搀扶着他默默离开。从木村的表情中不难看出，今天在大友组受到的所有侮辱，相信日后他一定会加倍奉还的。村濑也没想到事情会闹到这种地步，看来切手指道歉的方式已经不管用了，也只能亲自去找池原聊聊。但毕竟这件事是自己的手下有错在先，村濑也并不是想要讨个什么公道，只是寒暄了几句，这事就这么过去了。而村濑此行的真正目的，其实就是想让池原做个中间人，帮忙引荐一下山王会的会长。村濑本想着要和会长谈一笔生意，可没想到池原却狮子大开口，张嘴就向村濑索要生意一半的收入，否则他是见不到会长的。回到自己地盘后的村濑越想越生气，一直拿池原当兄弟对待，没想到兄弟却一心想要榨干自己，情谊在利益面前变得一文不值。而村濑也万万没想到，这只是池原扳倒他的第一步计划。在接下来的几天里，大友的手下每天都到村濑的厂子捧场，可他喝酒不但不给钱，甚至还因为这里的公主长得不够好看，劈头盖脸将小弟一顿臭骂。他仗着自己是山王会的人，本以为对方不会拿他怎样，然而却万万没想到，就当他在路旁吃夜宵的时候，那个被仙人跳的小弟却在背后偷袭了他。
果不其然，这一切都是木村的主意。他这么做就是想给大友一个警告，因为割脸之仇他永远都不会忘。最后将尸体丢在了大友事务所门口，但这仅仅才只是个开始，因为接下来他还想要干掉大友。当会长得知此事后大发雷霆，这对他来说分明是一种侮辱，更像是一种挑衅。很明显，村濑根本没把山王会放在眼里。然而这就是会长想要夺取村濑地盘的手段之一，他故意挑拨池原和村濑之间的矛盾，想借助池原之手干掉村濑。その大友ってのにちゃんとけじめつけろと言ってくれ。すいません。大体お前はこいつらにどういうしつけしてんだよ。ほら。副会长加藤也有些无奈，一直忠心耿耿替帮会做事，所有的坏事全都由自己去做，没想到最后却换来一身埋怨。此刻加藤对会长的不满也逐渐开始生根发芽，而会长敲打他们的目的其实就是想给他们施加压力，最终目的就是想要对付村濑，然后吞并他的地盘和生意。紧接着池原便派人找到了大友。親父も俺も会長にえらい怒られちまったよ。お前どうすんだこれ。どうすんだって聞いてんだ。分かってますよ。ちゃんと片付けますから。在这件事上池原也留了一个心眼，他并没有亲自出面表明此事，而是派手下小泽向大友施加压力，因为事情一旦闹得不可收拾，就算村濑和大友找到自己的头上，他也有一百种理由撇开关系，到时候就假装什么都不知道就行了。于是当天夜里，大友组的人就开始了报复行动，找到了那几个行凶的小弟，将他们通通送往了极乐世界。见事情闹得越来越大，村濑赶紧找到池原追问此事，但池原却揣着明白装糊涂，表示这都是会长的意思，和自己并无关系。但话又说回来，毕竟双方都有损失，这件事也就算是扯平了，而会长那头想必也不会深究的，只要村濑拿出诚意去找会长道个歉就行了。村濑也比较识抬举，赶紧带着钱找到山王会会长赔礼道歉。どうもすみませんでした。いいよいいよ、こういうのはな、お互い様だからな。お前ら兄弟なんだからよ。仲良くしろや。失礼します。当村濑走后，会长一言不发，默默地走到窗前，而副会长加藤想必也应该知道该怎么做了。会長はそれなりに作ろってらっしゃるけどな。チンピラ一人殺したぐらいでけじめつけたと思ったら大間違いだよ。池原一点都不傻，他知道会长这是想让自己继续和村濑开战，于是便吩咐手下大友去处理此事。此刻大友的内心也多少有些疑惑，他不确定对村濑下手是否妥当，因为村濑可是池原的拜把兄弟，而池原却表示拜把子只不过是个形式，让大友乖乖照做就是了。挂了电话后，大友便找到了正在诊所补牙的村濑。喂，村瀬，うちの若い衆よくやってくれたな、おい。俺は大目んとこの会長と話がついてんだからよ。俺との話はどうなってんだよこの野郎。いや だからあれは若者が勝手にやったことだからよ。勝手にやったで済むかこの野郎。口開け。大友没给他解释的机会，直接用电钻废了他的满口牙。事后村濑找到了副会长打算讨个公道，然而副会长却告诉他这并不是会长的意思，而是池原擅作主张私自下的命令。随后加藤便给村濑指了一条明路，他让村濑去找池原赔礼道歉，并且以退休的名义将地盘交给池原。村濑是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但为了解决这件事，他只能乖乖上交自己的地盘，而池原却一副小人得志的样子。村濑气急败坏却说不出话来，只能眼睁睁看着好兄弟分走自己的地盘。但村濑的手下木村并不服气，眼见大仇未报并且还丢了地盘，所以他准备先下手为强，打算干掉大友出一口恶气。于是他便尾随大友的车辆，可没想到他不但没有得逞，反而差点丢了性命。ローラ、木村か。然而大友也万万没想到，自己忠心耿耿的替帮派做事，帮派竟然过河拆桥卸磨杀驴。第二天副会长就将大友卖给了警察，原来这一切都是会长的主意，其目的就是想要利用警察扳倒池原，等池原下台后收回他的地盘，然后交给副会长加藤接管。但无论警察怎样询问，大友就是闭口不言，什么都不说。可当其他几名警员离开后，老警却立马换了一副嘴脸，向大友点头哈腰不停的道歉。ここだと怖くなっちゃうんだ。原来两人也是多年的好友关系，并且这名警察曾经还是大友的一名学弟，但是心却黑得不得了，专拿黑帮的钱财替黑帮办事。大友也没惯着他的臭毛病，在没有任何证据下也只能放人。紧接着大友组便对村濑的地盘一一接管，生意更是做得红红火火。然而这天大友组却发现有人偷偷抢他们的生意，导致最近的收益有所下滑。
于是便找了过来，打算问个究竟。这一问才知道，原来都是村赖在背后偷偷搞鬼。表面看上去上交了地盘，已经退休，实则一直在鬼鬼祟祟的做生意。当池原得知此事后，他立即对村赖下了追杀令。反正现在留着他已经没什么用了，还不如斩草除根，以免夜长梦多。可出于道义大有本不想去做这件事，毕竟村赖跟他无冤无仇，不想因为此事而连累自己的手下。じゃあお前がやれ。親の言うこと聞けねえのか。此时大友也是身不由己，无奈之下只能乖乖照做。于是他孤身一人来到桑拿房，打算彻底了结这件事。然而就当大友认为一切都结束了的时候，没成想又被警察逮捕了起来，但还是同样的结局，最终以证据不足为由将大友释放。而这一切全都是会长的主意。当得知大友被无罪释放之后，会长便开始了他的下一步计划。じゃあ次は池本に大友を破門させろ。池本どうするんですか。お前人の話ちゃんと聞いてんのか。池本はほっといてもな、親分の玉を取られた村瀬組の奴らが、破門した大友がお前どっちかにやられちまうだろ？あ？很显然这一切都在会长的计划之中，目的就是要挑拨他们之间的关系，然后借大友之手干掉池原。当大友得知被驱逐后，恼羞成怒，自己拼了老命去帮池原做事，反而被驱逐赶出了帮派。而电话另一头的池原继续装傻充愣，还表示这一切都是会长的主意。そこの島はうちの小沢に代わりに仕切らせることになったから出てってくれな。いい加減にしろこの野郎、散々体使わせやって島まで取んのか。おいおい、怒る気持ちもわかるが、本部の決定なんだからよ。ああそうかい、勝手にしろバカ野郎。関内会長のとこ行ってくるわ。おい、火元どす持ってこい。いいよ。指ぐらい詰めなきゃしょうがねえだろ。ふん、破門だってよ。在日本黑帮有个规矩，如果想要越级求见会长，那就得切下一根手指以表诚意。于是大友二话没说，手起刀落就切下一根手指。最终他越级见到了会长，但老奸巨猾的会长却告诉大友，驱逐并不是他的意思，反而将黑锅全都甩给了池原。もう池本の時代じゃねえんだから、な、お前が中心になって組盛り上げてくれないと困るんだよな。池本は生かそうと殺そうと俺の知ったことじゃねえよ。あ、それから小沢ってのもいたな。あいつはお前の射程にして残しとけいいじゃないか。会长不仅给大友画了一张大饼，还给了他一些钱，让他去做该做的事情。而接下来只需要等着大友和池原自相残杀，然后坐收渔翁之利就行了。紧接着大友便找到了池原，并将所有伤害都加倍还给了他。大友将池原解决后，本以为会顺利接管他的地盘，可是却万万没想到，会长并没有履行他的承诺，反而叫来池原的手下小泽，并且用同样的方式也给小泽画了一张大饼，只要他能够干掉大友，替老大池原报仇雪恨，就将池原的地盘全部交给他接管。会长野心勃勃，利用人心除掉了一个又一个头目，而这一切全都被副会长加藤看在眼里。这个老东西其实心里谁都不信任，也许自己的下场也会和池原一样，加藤也因此有了防备之心。而在接下来的几天里，大友的手下接二连三的被枪杀，最后在警察的口中得知，原来这一切都是会长的阴谋。会长先是让他解决了池原，然后又派池原手下来找他算账。大友这时才恍然大悟，原来他们都只是会长手中的一枚棋子罢了。可没想到警察前脚刚离开，出门后就跟副会长加藤见了面。当得知屋内的情况之后，加藤掏出一枚手榴弹递给了手下。これ放り込んでこい。やり方知ってるか？はい。紧接着屋里传来一声巨响，而卫生间里的大友却恰巧躲过一劫。同一时间的另一边，大友的事务所也遭到了突袭。
此时的大友也终于醒悟，他知道这都是会长想要赶尽杀绝，于是他交给手下一把手枪，让他别管自己赶紧跑路，可这时已经来不及了，而等待他的只有死路一条。大友的其他几名手下也同样如此，事到如今已经无路可走，大友只能向警方投案自首，因为只有这样才能保住自己的性命。一切事情得逞之后，会长兑现了之前对小泽的承诺，将职员的地盘全都交给了他接管。然而这一切还并没有结束，因为就当小泽转身离开的同时，副会长加藤却将枪口对准了他。会长非常满意的笑了，但他还是高兴的太早了，因为出来混迟早是要还的。副会长加藤干掉了老大以及一名小弟，他把手枪放在了小泽和会长身边，伪造成小泽袭击会长被反杀的现场。这个结局其实并不意外，帮派里的每个人看上去都忠心耿耿，实则个个都心怀鬼胎。不久后，加藤顺利坐上了会长的位置，而在狱中服刑的大友最终还是付出了应有的代价。兄貴待ってたぜ。木村か。